我长得太美，未婚夫怕被人说他贪图美色，成亲时便刻意把我晾在侯府外，显示自己对美色并不看重。更过分的是，他还把贤良淑德的表妹先牵进去拜堂，这能忍？我当场大闹，我要退婚！此时小八王沈不一刚好路过，他不怕人说他肤浅好色，直接下手抢人。谢世子，多吃多占可不是好习惯。你有2个媳妇儿，小爷却1个媳妇儿都没有，不如你分一个给我。啊什么？他把轿子和新娘子扔在外面2个时辰，摆明了就是不要的了。小爷捡回去有什么不对吗？就是这话没毛病。要是这么大一块金子放外面，谢世子肯定早就捡回去了。咱们新娘子在外面这么久，他还不理不问的，谢家不就是不想要了？被您捡走也是应该的。来人，去把王淑丽给我揪过来，让她现场写和离书，现场写婚书。本世子今天就要成亲。是，王淑义就在谢家吃席呢，属下这就去。这位爷可惹不起，王妃正愁他婚事，抢个新娘肯定高兴。就喊你去通知母妃，小爷给她抢了个儿媳妇儿。我现在要带着新娘子游街，让母妃在这段时间之内准备好婚礼，等我们回去就拜堂成亲。游街这个词也不是这么用的吧？哦，对了，跟母妃说，我不着急，但是得快。是。世子爷被喜神附身了，得赶紧回去报信。不是，这怎么还临时换上新郎了呢？你有问题。老身都听您的。要是办得好，喜钱加3倍。那沈世子，乐队仪仗队我也替您安排上。这不现成的吗？谢府婚礼不是已经办完了，借给本世子用用。我去，本小姐都做好了和温揽月斗一辈子的准备，哪有刚开打敌人就被一杆子跳走了的？沈不羁，我恨你！沈世子，这是我谢家的家务事，还请沈世子高抬贵手，莫拿我家开玩笑。谢天阔，你搞清楚，是你自己先拿你们谢家开玩笑的。要不是月月在这里，你谢家想让我拿你们开玩笑都还不够格呢。你谢家日渐衰微，搞不好连侯爵都保不住。沈家正如日中天，我如何能与他相争？世子爷请三思。告到中央，我要告到中央。可双方实力太悬殊，这些也只能想想。拿来温揽月的生辰八字，现场写下本世子和温揽月的婚书。世子爷，你放心，虽然婚礼仓促了点，但该有的绝对不会少，不会让你名不正言不顺。你先别那么急。你放心，我不像某些酸不拉几的所谓高尚人，嘴里一套心里一套，既想要美人又想要名声，又当又立。本世子可不怕人说我好色，好色怎么了？爱美之心人皆有之，你长得漂亮，我喜欢，只有你才配得上我。本是好奇驻足，看你出教，只觉光芒万丈。山无棱，天地合，活铁锅炖大鹅，死埋同一个棺材，同一个果。我们俩堂堂正正结为夫妻，我不会让你被天下人诟病。我的意思是别急，谢家还欠我一半的家产呢，败家玩意儿，居然只抢人不要财产，才成亲你就让我损失了一半的家产。那我以后补给你。算了，事已至此，先这样吧。愣着干嘛？干活啊！好像缺点什么呢？你不会连我的花也要抢吧？本世子才不稀罕你带过的花。给小爷把唢呐吹响亮些，起轿上街。现在绕京城3圈，回王府刚好黄昏，正好合了古礼。留步，不送。反正离得近，搬过去继续吃。大家伙自带好席面。好过分，但好像又好有道理。婆婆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有啥不好的？咱又不是没给份子钱，怕啥？反正席面都是咱们的，在哪里吃不一样。等一等，倒回去。怎么了这是？倒，停！
可惜了呀，这要是谢天阔先跟我拜堂，今天嫁去肃王府做世子妃的人可就是你了呀。陆姑娘平时人淡如菊，不争不抢半辈子，好不容易抢先这么回，却错失绝好姻缘，可惜了呀。温揽月，你以为你能嫁进肃王府就了不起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家世子爷有心上人，京城谁不知道？他青梅竹马的小情人是陆家的七小姐。你少得意了，以后有你哭的。啥？沈不义有个小青梅？那我不就成了插足别人感情的小三？对了，那位陆家的七姑家是谁来着？陆家是武将世家，功高震主，第7胎生了个女孩，才破了改朝换代的荒诞谣言。沈不义的小青梅，居然就是那位要星星不给月亮的陆七小姐。这件事我可以解释。其实陆岩是个男的，当初陆家人撒了谎，把他假扮成女子，一直到现在。所以你其实是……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等等，为了不被抄家灭族，所以男扮女装？不是，大哥，你是不是有病？这么要命的事情跟我说做什么？我不想知道啊，知道的越多，死的越快啊！沈世子动作挺快啊！弟兄们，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完了，轿子坏了，他不要挤进来！这下好了，花轿承受不了人的重量，他漏了，就跟用了开香炉要把我们畅通无阻的拉出去。风雪压我2、3年，加在一起是5年，现在丢脸已经不是重要的了，重要的是这件事该怎么善后。婚礼还要继续举行吗？游街还要继续游吗？没事儿，你骑马，本王牵着马走。不行，世子妃你下来，哪有你在上面坐着世子给你牵马的？女子要体贴丈夫才行。你下来，你牵马，让世子爷上去坐。那也没有新娘子给新郎官牵马的呀，那像什么话？聋子了！好细，好柔。好了好了，别争了，我们一起骑，怀里抱个美娇娘，那滋味不美上天了？不行不行，2个人骑一匹马会对马造成多大的伤害？这也不行那也不行，你们想小爷怎么办？有了，小爷现在想到了一个绝佳的解决办法，你们就膜拜小爷吧，我和揽月2个把这匹马抬着走。这匹马大概500斤重，我和沈不疑刚好一人分250，哼，完美！娘，沈世子成亲了，咱们赶紧准备丰厚的贺礼，去肃王府道贺去。又想着法骗老娘的钱买缠头是吧？要骗也好歹找个靠谱点的理由啊！就沈不疑那性子也会成亲，骗鬼呢！娘，你先放了我，我真没骗你，是真的。您没看见世子爷胸前那么大一朵大红花，不是要成亲是什么？总不至于是表现的好，幼儿园老师给发的吧？你说真的？千真万确。那还等什么？赶紧的啊！赶紧换衣服赴宴去。好，知道了。哎呦喂，连沈世子爷这棵万年铁树都开花了，新娘子是哪家闺女？Later， 沈不疑跑人家婚礼上抢人家的新娘子，搅和人家的婚礼，把人家门匾上的红花都拆了。这些就算了，他居然还把人家的宾客都给拐跑了，堪称史无前例，丧心病狂。谢家的面子都被扒下来踩在脚底下了，这搁谁家受得了？看着吧，谢家绝对会告到皇上那里去。现在有了沈不疑做对比，我这段时间在外面棉花素柳还算个什么事儿？
母亲肯定会觉得我已是个乖的不能再乖的乖宝宝。世子爷这叫路见不平仗义出手，你好好向人家学学。不是，沈不一明明闯了祸呀，怎么就成仗义出手了？你懂什么？长得好看的叫行侠仗义，长得不好看的那才叫闯祸。你还要花钱去包戏子，要是沈世子他往那儿一站，戏子都得倒贴他。这不是谢家席面上的菜吗？咋搬到这儿来了？反正都是给宾客们吃的，搬过来没毛病。快看，世子爷背着新娘来了。世子爷牛啊！满街上有那个体力扛着新娘子跑3大圈的，也就世子爷了。这个鳖孙，老子下个月要举行婚礼，万一我老婆也要这样，我哪里扛得住？你们几个负责招呼宾客，你们去跑腿订席面，赶紧开库房取物品，布置喜堂和新房。幸好我未雨绸缪，早就把儿子一应结婚用品都置办齐全了，并且会根据市场流行元素每年进行更新。你看这肃王府物资储备周全，真是眼光长远。谁说不是呢？这会被打了个措手不及，还能这么快布置好？夫人，我借口出去透透气。家有逆子，叫宋尚书看笑话了。世子爷那是真性情，下官那个叫孽障。虽然那小子手段有点难看，但是年轻人嘛，为爱疯狂也可以理解。没事儿，本王这不就熬过来了。来人，快在小花园里整治一桌酒菜。古代的化妆品、护肤品，无论种类还是数量，自然远远比不上现代。胭脂罐子、铅粉盒子、几支代笔，这就没了。我的精华爽肤中水、白绷带，统统都没有了。天哪，这古代的日子可怎么过啊？这粉那么厚，起码2斤，到时候和汗水糊成一坨一坨的，要多丑有多丑。我好不容易练出来的柔韧身段啊，我的舞蹈梦也没有了。在这里举目无亲，还要面对谢家的打压刁难。现如今我被他抢了过来，传出去不知道让人怎么说呢。人们肯定以为我是狐狸精蛊惑了他。往后我在王府的处境，只怕会比在谢家更差。难道是王府的丫头欺负了月月？怎么回事？主页你说。可怜见，我也不知道世子妃在哭什么，不关他们的事。我是因为没有洗面奶用，所以才哭。啊？什么奶？就是像你们用的香姨子那种，但是比香姨子好用，更温和不伤肌肤。就因为这个？还能因为什么？能说得出口的只有这个原因啊！完了，一会儿还要和这个陌生的男人同床共枕，做那种事，好可怕！女孩子都这么娇气的吗？因为没有合适的香姨子卸妆，她就哭成这个样子。别哭了，传出去别人还以为我欺负你了呢。不是你欺负我，是这操蛋的古代欺负我。好了好了，祖宗你别哭了行不行？你说的那洗面奶，你有方子吗？本王给你做。你真的给我做啊？亲自给你做。等等，我这不是给自己挖坑吗？还亲自做，交给下人做不就好了？犯得着亲自动手吗？哼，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你放心，本王说到做到。哼，人家妥协到这个地步，自己再哭就没意思了。幸好之前跟姐妹们研究过美容古方，内容还记得。为了这祖宗，本王真是豁出去了。他在娘家必定也是受了不少的委屈，在梦里都不得宽怀。不过他今后有我了，定会好好护他周全，正好就试一试自己给他做好的卸妆膏。世子妃的陪嫁丫头呢？记得她轿子旁有一坨肥肥圆圆的东西，应该是她的贴身丫头。那丫头呢？爷，世子妃娘娘的丫头叫堆堆。
他已经睡下了。睡了？他主子还没睡，他就睡了。我给自己抢了个什么娇气玩意儿回来？主子娇气就算了，丫头还更娇气。那丫头也还行。今天在谢家外面，其他人都跑了，就她还寸步不离守着主子。仅凭这点忠心，就比绝大多数人强了。只要忠心，有点小毛病也没事啊，没事。够了，真的无语了，主子您快别说了。谈了恋爱的人都这样爱屋及乌吗？人都已经抢回来了，堂也拜了，婚书也有了，床也分了8%给他，他实打实是我的，对他做点什么也是天经地义。别摸我腰，青青荷叶水上漂，公蛤蟆搂着母蛤蟆腰，你是想凑过来吗？啊！我简直一整个满脸震惊，目瞪口呆，五体投地，这都什么跟什么？我为什么会鬼迷心窍，抢了这么个倒霉玩意儿回来？娇气也就算了，爱哭就算了，可那公蛤蟆母蛤蟆的，关键时刻来这么一句，哪个男人能顶得住啊？很好，刚上床时我还能有这张床2成的支配权，经过了一番友好协商之后，我现在只能占床铺的1/10了，家庭地位真是杠杠的。你奶奶的三角篓子的，让你成个亲，你好好的走完流程就行，非要整这些花招。这下好了，好好的一场婚礼弄成这样，传出去让人笑话，你满意了？娘，我错了，儿子辜负了母亲苦心培养，那现在该咋办啊？咋办？妈妈，我好像有点死了。先前你答应了驸马爷要把温揽月弄去给他，现在沈不义横插一脚，抢走了温揽月。这个婉月，你说怎么办吧？驸马爷怪罪下来，不但你袭爵的事情没有指望，说不定还要惹上其他麻烦。得罪驸马，谢家怕是要被一锅端了。你自己也知道这场婚礼重要，为什么还把它晾那么久？猪队友不帮就算了，还一直送，你真是烂泥扶不上墙。罢了罢了，事情已经这样了，再后悔也于事无补。我再想想办法，你起来吧，瑶瑶还在新房等你。你受了伤，今天晚上就别圆房了，养好了再说。瑶儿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不会怪你的。儿子告退。表哥，贝妹，表哥，母亲让我今晚不能完成新婚礼。妹妹，表哥，但如果不完成新婚礼，底下人会议论她不得宠。表妹新媳妇进门，处处艰难，我得多体谅她，咬牙也得上。我这是穿越到古代了，一天内变成2婚，还被男人扛着绕城跑3圈，我勒个骚缸啊！昨天还逼着我男人给我做洗面奶，8辈子的脸都丢尽了。对了，我男人呢？室友说我睡相不好，穿越还变本加厉了。不过这沈不义真还挺不错，知道迁就我，也没逼着我行周公之礼。穿越前，我可是国家队的舞蹈首席，万一哪天穿回去，我的基本功不能忘。这身体比例、柔韧度都不错，练还是练，我还是分得清的。我这就往死里练。舞蹈是用汗水浇灌的最无声的炫耀，练的是身，修的心。谢天阔那个丑八怪不想我美，拼命想打压我，我偏不。那1半家产我迟早要回来，凭什么被一个烂人支配自己的人生？你是谁？你是谁？啊！刚出门就捡到一个小正太，让嫂子亲亲，嫂子抱抱。好猥琐啊！爸呀，大哥，正太还是个冷脸萌，
你好，我叫温揽月，你就是沈不疑的弟弟沈凌吧？我是你嫂子。嫂子好。弟弟，这是你亲手雕的？不是，我买的。谢谢你，我很喜欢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明明我生性淡漠，连爹娘都不敢随便碰我，为什么刚才他摸我的时候，我会这么享受？不过一顿食料，有什么好喜欢的？爸呀，这正太还是个死傲娇，更喜欢了！啊！你干什么？放我下来！你哥扛着我跑3圈都有余力，肯定有练功房。快说在哪儿，不然我打你屁屁！你想对我哥的练功房做什么？这话问的，我能对一个破练功房做什么？但既然小朋友这么问了，我总得做个回答。你说我能对你哥哥的练功房做什么？当然是践踏他的尊严，折磨他的身体，摧毁他的自尊，泯灭他的意志，否定他的志向，彻底打碎他的骄傲。不然我还能做什么？哼，我才不信呢！你好聪明啊！我刚才确实是开玩笑的，你哥那么厉害，我可不敢做什么。那还差不多。小弟弟，有没有人跟你说过你的声音很好听啊？你想干什么？你唱歌一定很好听，我有一首曲子教给你，你学会了唱给我听好不好？跳舞要配伴奏，正好拐个小正太当伴唱。我的声音很好听，本小姐教资可不是白考的。走吧，歌唱界冉冉升起的未来之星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那咱们开始吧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不亦揽月甜蜜。我大哥能飞，我大哥能飞，我大哥能飞。哪儿传来的杀猪声？唱得好难听。千算万算，这我没算到沈世子是个音痴啊！小沈凌啊，我跳累了，咱们歇歇吧。没事，我不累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唱歌可是个大门道，咱这百灵鸟的嗓子要时时爱惜，你就歇歇吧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嫂子，我会好好爱惜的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不亦揽月甜蜜蜜。少夫人，青天大老爷呀，我还怎么保持我高冷的女神形象？阿弥陀佛，都忘掉，都忘掉。没事没事，沈不疑醒了吗？没呢，少夫人，热水给您备下了，您可以去净房洗漱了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我去，原主的贴身丫鬟，她不会揭发我吧？水好了，小姐洗澡吧。对对啊，你有没有觉得我跟以前不一样了啊？您是主子，做任何事都不必跟奴婢解释。哇塞，太舒服了吧？你真不觉得我有变化吗？是人都会有秘密，有秘密就会有变化的。早变晚变都得变，没什么好奇怪的。这么说来，你也有秘密？奴婢说奴婢是当今皇上的亲孙女儿，小姐信不信？信，怎么不信？那我还是皇帝的亲闺女。那边事成了吗？不疑从小就不喜欢跟女孩子玩，天天在男孩堆里厮混。我都一度以为儿子是那个。怎么，不疑不行？娘娘，您挺着点儿。咱们世子爷好像不只是不行那么简单。你怎么回事？你倒是一次性说完啊！急死人了！今儿早上，世子妃一早就醒了，人家去练功房练功了。练功就练功嘛，这跟不疑有什么关系？世子妃压腿开背，行动自如。而咱们世子爷现在都还没起床呢，儿媳妇活蹦乱跳，儿子却起不来床，这说明什么？不对，我儿子竟然是个自爱，武功那么好，怎么就是个银样蜡枪头呢？柯嬷嬷，你去吩咐厨房，给不疑炖点补品，要大补。
什么王八、枸杞、人参全放进去。好了，这下死心了。看来大号真练废了，只能练小号了。再来一碗。小世子怎么回事？今天饭量这么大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不亦乐月，甜蜜蜜。好舒缓的曲子，好优美的意境，这俩人好有情趣。我还以为婆婆会怪罪我教小石子唱歌，没想到啊，我也遇到天使婆婆了。宣肃王夫妻待审不习温揽月进宫面圣。不用怕，跟着母妃就是。是。只是我儿媳妇这么好看，相比之下，我倒显得老态了。世子妃，您手真巧，化的妆看起来似有若无的，真是好看。您能不能教教奴婢？奴婢手笨，真怕哪天我们娘娘找个手巧的，就不要奴婢了。儿媳斗胆为母妃请个妆，还请母妃恩准。准啦！母妃脸型方圆，下半部量感重，高饱和胭脂会强调下半张脸，换低饱和豆沙色，重心往上提。呀，这还是我吗？别急，才开始呢。眼睛竖向放大，重点是下至和卧蚕，能缩短中庭，收紧五官，眉毛改弯，视觉重先继续上提。奴婢受教了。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可惜没有趁手的工具和颜色，想要的颜色还得混合调制，连小刀锋刷都没有。以后就让夫君多做一点。再做了，媳妇儿，再做了。我的个乖乖！这美女竟然是我娘！哎呦喂，这是我的王妃呀！哈哈哈，这儿媳妇娶得好，娶得值，肯定是遗传了本王的好眼光。这孩子怎么满脸不高兴？青青荷叶水上飘，公蛤蟆搂着母蛤蟆腰，不行。好，我不搂。干什么？我操，魂都飞了！媳妇儿，没摔坏吧？世上本来没有脏话，现在有了。媳妇儿别哭了，回去就给你做你要的化妆品。夫人身边的花婆婆来了，奴婢得把您的新婚纪念金收起来给她。嫁给心爱的人真好呀。恭喜少夫人，老奴这就去跟老夫人贺喜。没有了温揽月，表哥从此以后是属于我一个人的啦。冷知识，林个人爱当纸扎人的媳妇儿。梳洗好了吗？我们该去敬茶了，别让母亲和二伯他们久等。好了，表哥。谢家人多，好在我以前是常客，非常熟悉。如果是温揽月来敬茶，他连一个人都不认识，肯定处处被冷落排挤。而我在谢家如鱼得水，人人关心，该多痛快！有了温揽月做对比，想象中的高光时刻全没了。表姐，昨晚哥哥打你了吗？我都听见你哭了。大哥，表姐才嫁进我们家，你可得对她好一点，怎么能欺负她呢？我的小祖宗哟，你还小，你不懂，等你长大了就知道了，那不叫欺负。多多过来。瑶儿，女子品德最重要的是知廉耻，既然嫁进谢家，就要守谢家的规矩，以后做事多注意，知道了吗？姑母，我没有。姑母教过你多少次了？说话做事一定要注意场合，你忘了吗？这里还有孩子呢，你要在这里说你房里那点事儿？母亲，朵朵都7岁了，不小了，该教的您得好好教教她，
不该纵着他胡闹。逆子，你敢忤逆不孝！明明是朵朵的错，母亲却怪瑶儿。表哥别说了，求你，都是妾身的错。第一次经察就起冲突，我以后还有什么好名声？哼，就罚你站着服侍你的夫君吧，还不快去！这个顾雪瑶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今天这么不知道礼数，看来以后要好好教教她谢家的规矩。娘亲，我吃饱了，今天还要上霍四娘的舞蹈课，不能迟到。朵朵给夫人争气，以后肯定有大出息。那可不是，霍四娘都公开说了，最满意的就是朵朵。就是朵朵入选伴读的事儿基本稳了。哪里，嬷嬷，快把那汤药端来给少爷喝。少爷，这是夫人特意吩咐给您熬的，您喝了补补身子。母亲，儿子身体康健，不需要进补。你是我亲子，你康不康健，我做母亲的难道不知道？喝了吧，你需要补。怎么回事？刚才不还好好的，现在咋就闹起来了？这么多人看着，我该好好展现一下自己的贤良淑德。夫君不该辜负婆母好意，你就喝了吧。好。瑶儿做得不错，总算有了点谢家媳妇的样子。多谢母亲夸奖。皇上有旨，传谢家人即刻进宫面圣。少夫人，您的身子要是不舒服，咱就不进宫了吧？温揽月都要去，我怎么能不去？输给任何人，都绝不能输给温揽月。皇帝选召，不去就是抗旨，去，必须得去，去取片人参来，我含在舌下。我绝不能在温揽月面前露懦。见过肃王殿下，世子殿下。才一晚上不见，她仿佛又变美了，站那儿就像一颗生机勃勃的小白杨。不会的，表哥才不是肤浅之人，他绝不会被温揽月的外表迷惑。她竟然美得如此明媚清艳，以前打压她，只是满足弱者的畸形快感。成亲那日，温揽月竟然敢当着所有人的面退婚。现在想来，这份魄力，满京城都少见。今天早上，表妹不仅没有选择与我站在一处，反而帮着母亲逼我喝那碗耻辱的汤。如果娶的是温揽月，她一定会坚定维护我吧。世上最遗憾的，就是明明曾经可以得到，这个谢天考盯着我媳妇干什么？再敢盯着她，我非要给她点颜色看。我怎么能输给她？呀，表哥，瑶儿怎么了？都怪你，你昨晚表哥还问。昨夜共度良宵，表妹才是要陪我一生的人，我该负责该体贴的人是表妹才对。要不要紧？你多忍忍，回去之后表哥给你按一按。真是狗见面又亲又舔，你见面又偏又眼啊！媳妇儿，你看谢天阔做什么？他有我好看吗？沈世子，恕老身多一句嘴，世子爷太过注重外貌可不是好习惯，可知内在美才是真的美。外表装饰的再华丽，内里空空如也，仍然只是绣花枕头一包草。世子爷您说对吗？大人说话，小孩子别插嘴，忤逆长辈对孩子名声不好，这种事我来就好。哎呦，这不是谢夫人吗？本宫记得去年谢夫人过寿，大张旗鼓的做了一个大寿桃摆在堂屋正中间，你可是炫耀了好长时间呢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那寿桃刷得粉嘟嘟的，上面还镶了不少珠宝吧？本宫敢问谢夫人一声，既然不追求好看，为什么还要给寿桃上色呢？哼，就面团颜色拿出来就行啊，反正有贺寿那内在美就行，不必在乎外表。夫人您说是不是？你不愧是夫人，敢当面批评我儿子儿媳妇，是活腻了吗？好了好了，快走吧，时间不早了，咱们做臣子的可不能让皇上久等。我们也走。哎呀，看看沈世子这一家，齐齐整整的，看上去真养眼。什么时候宫里轮得到你们多嘴多舌了？
哪位是沈家的新媳妇？上来朕瞧瞧。这就是皇帝的压迫感吗？简直恐怖如斯！别怕，有我呢。去吧。臣女温揽月参见皇帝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抬起头来，确实是个标致孩子。皇上恕罪，昨日臣女一时情急说错了话，并非有意冒犯皇上，求皇上宽恕。昨天的事朕听说了，谢家做事确实欠妥，你也确实受了委屈。只是朕不明白，儿女婚事都由父母做主，你既受了委屈，为何不回去找温侍郎替你做主，反而要去敲登闻鼓？你不恨你父亲？告啊！温揽月，你倒是告啊！把温家全都拖下水，让温家倒霉，这样你在京中就没有任何依靠了。皇上这话里有话呀，毕竟生养之恩大于天。温揽月要是真告状了，绝对会被皇上瞧不起。臣女不怪父亲，不怪母亲兄弟，只怪自己。臣女只恨自身不够强大，倘若臣女自身强大，别人万万不敢欺负到我头上来。血，我居然流鼻血了！要命！母妃给我喝的补汤里到底有什么？流鼻血了，年轻人火气不要那么大啊！陛下，微臣流鼻血还不是要怪他？怎么了？他恼怒微臣抢亲，昨天洞房花烛夜，他不给微臣碰。臭小子，真想把你揍成死小子！被恶霸抢亲，抵死不从，这丫头倒是忠贞壮烈。他为什么不给碰？莫非心里还念着和我的婚约吗？陛下，这事儿确实是犬子做事有失体面，臣妇也有一事想问问月月，望陛下做个见证。月月，母妈知道你是个好孩子，今天当着皇上的面，你告诉母亲，你到底愿不愿意嫁给我儿？你和沈不疑还并未圆房，后悔还来得及。倘若你不愿意，母妃也不勉强。我现在就请旨认你做干闺女，为你重新选择夫婿，风风光光把你嫁出去。这也是我们肃王府欠你的。倘若你愿意留下来陪伴母妃，母妃万分感谢。别的不敢保证，但有一条母妃可以给你担保，我家男子终生不可纳妾。这一条是沈家家规，你不用担心与人同室一夫。揽月啊，你告诉朕，愿不愿意嫁沈不疑那混蛋啊？大胆点说，要是不愿意，朕替你做主。皇上，温揽月是微臣的妻子，三媒六聘的正妻，是沈不信不讲道理硬抢去的。万一皇上同意了呢？只要重来，我定会护他周全。皇上，昨日微臣一时鬼迷心窍，做错了事，现在微臣知错了，求皇上把温揽月判给臣。谢天阔，你有病吧？我儿子婚书写了也备案了，就算月月不同意，也轮不到你来说话。这人蠢猪吗？我不过是想让皇上亲自赐婚，给月月个名正言顺罢了。哦，温家丫头，你自己说你要嫁谁？臣女听凭皇上做主，不论是谢天寇还是沈不疑，对我来说都不过是个陌生人。可现在我哪还有选择的权利？你怎么说？皇上，微臣有办法提高京城的人口生育率，求皇上为微臣和温揽月补一个赐婚。我朝生育率年年下降，若沈不迷真有办法解决这个难题，陛下一定会答应他赐婚的。他这是铁了心要娶了温揽月啊！当真？你这小子何时见成效啊？3年还是5年？30年还是50年？最多3个月。3个月？3个月如何见成效？这可是活生生的人，又不是说小猫小狗。皇上可查现在京城所有医馆的行医记录，和3个月后做对比。微臣敢保证，有孕人数超现在记录2成。你指肃亲王世子沈不疑任性妄为，当街抢亲，带坏社会风气，本不可饶恕。朕念其初犯，认罪态度好，着其戴罪立功。与温家嫡女温揽月婚姻之事，既然已经既成事实，温小姐再改嫁也与名声有碍。若温揽月仍归于沈家，册封温揽月为肃王世子妃，婚礼所需世子妃金册礼服等交由礼部督办。肃王、肃王妃教子无方，纵子抢亲，处理不良反例，理应受罚，着罚半年俸禄，赔给云阳侯府。钦此。谢主隆恩。对了，不疑，
你先前不是和陆家那小丫头玩的挺好的吗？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，朕还以为你的世子妃之位会留给陆七姑娘。你现在抢了温家姑娘，陆七姑娘那边你怎么交代啊？他特意提到陆七，莫非他还是怀疑陆七是男的，怀疑陆家想造反？不对，我现在可是正房，陆七姑娘是相公的小青梅，我该嫉妒，该吃惊，还是想质问又不敢的心态？回皇上，微臣分得清，微臣对七妹妹的喜欢是对妹妹那种，但是揽月不同。哦，有何不同？从第一眼见到她，微臣就喜欢上了。微臣喜欢她天不怕地不怕的那股子劲儿。确实秀外慧中，你小子倒有眼光。我相貌比不过温揽月，唯一拿得出口的只有贤德，而现在皇上评价温揽月秀外慧中，我所谓的贤德一文不值。表哥会不会觉得丢了西瓜捡了芝麻？他会不会后悔？会不会怪罪我？哎呀，表哥！疼不疼？回去我让医生好好瞧瞧。表哥的语气明显疏离了很多。世子爷，世子妃不好了，二公子在书院出事了，快带我去书院。你上车告诉我到底怎么了？小的也不清楚，下人都在另外的地方安置，直到教室里面闹起来了，才知道出了事。学院的夫子只说请王府主事的人去学院，隐约听说是二公子仗势欺人，欺压班里的穷学生。世子爷，娘娘，据说教授咱们二公子课业的夫子姓顾，正是谢家那位新夫人的父亲。顾雪瑶的父亲，正是。又是谢家，又是顾雪瑶，还没完没了了是吧？沈凌身上有些社恐，躲人还来不及，怎么会主动跑去欺凌同窗？有些不合常理啊。反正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，还得看情况再说。媳妇儿，到学院还有小半个时辰，我先打个盹儿。到学院了，记得喊我。我媳妇的腿好软好舒服，醉卧美人膝，果然古人诚不欠我。对了，你是不是教沈凌唱曲儿了？哼，明明是我的媳妇儿，都还没给我唱过呢。不管，给她唱了也得给为夫唱一个。行行行，我给你唱。我今早刚练完舞，全身都疼，这败家爷们还大拉拉把脑袋给我腿上，更疼了，不能忍，必须让他麻溜滚下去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大雪花，雪花大，雪花满城都在下。街上有人骑着马，一抽一蹦哒，一抽一蹦哒，一抽一蹦哒。夫人，我错了，你别唱了。我抢人的时候，怎么没把他这张嘴给留下呢？世子妃，世子爷，书院到了。怎么回事？这一脚踩实了，鼻梁都得断。我儿子被沈凌欺负，正是痛宰沈家的大好机会。谁知竟接连被从头上跨过去，恕可忍，审不可忍。我的老天爷呀！你睁开眼睛看看呀！他们有权有势的，就这么欺负我们穷苦老百姓啊！小的欺负我儿子，大的欺负我老婆子，我们没活路了啊！今天不给老婆子一个说法，老婆子就带着全家去王府门口上吊。身份又有什么了不起？他们根本不体谅我们的难处，我实在咽不下这口气，不会就这么算了的！老天爷！娘，你别这样，我们难道就该被这样对待吗？我儿子身上青一块紫一块的，这些都是证据。他就是欺负我了，确凿无疑，无可抵赖。今天这件事必须好好解决，要不然今天林同学被欺负，明天被欺负的就是我和你。这件事不能就这么算了，必须让沈凌赔礼道歉，赔偿林家损失。
在外面仗势欺人也就算了，可咱们这里是书院，不能任由品德败坏的学生作威作福，开除，必须开除！如果林家所说是真，肃王府的名声就扫地了。这群学生以后都是国家栋梁，一个处理不好，指不定就是得罪未来的宰相。不管在外面什么身份，进了书院拜了孔圣人，所有人都是一样的学子。我们学院不允许欺凌弱小这种事情发生。今天处理不好的话，我们就去外面游行示威。就是，我们面前这位世子妃，昨天不也是要去敲登文鼓吗？我们今天也去敲。就是，我们堂堂男子汉大丈夫，还比不上一介小妇人。肃王府今天必须给李统学一个说，不然我们就一直闹到皇上那儿去。一边是位高权重的肃王府，一边是不依不饶的林家，可为难死我了。世子爷，您看着，世子爷，您看着。沈凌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是学院发的石榴，这场霸凌的风波竟是因为一颗石榴。这季节有石榴难得，我要拿回去给嫂嫂吃。你贵为王爷之子，都那么富有，也不缺一个石榴，快把石榴交出来！行，这是留给我嫂嫂吃的。我明明没有欺凌同窗，为什么每个人都不相信我？出身高就证明人品不好吗？就证明我欺负同窗了吗？不公平！这颗石榴是我的，他想抢我的，我不肯，他脚滑了自己摔的，我没有推他，更没有欺负他，他冤枉我。简直和我小时候一模一样。拿着，不用担心，很快就好了。我没办法替自己讨公道，但我能替沈凌洗雪冤屈。告就告，这女的还能拿我们怎么样？说我儿子抢东西欺负他，谁看见了？我们咬定是沈凌推的，沈家只能自认倒霉赔钱。你想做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我们光脚的可不怕你穿鞋的。你也休想用权势逼迫我们就范。这里可是书院，我们文人最讲风骨。夫子说过，富贵不能淫，威武不能屈。弟弟，你这胳膊有点不对，我瞧着像是骨头断了，赶紧处理才行，要不然你这手可就废了。事有轻重缓急，赔偿的事可以慢慢说，但这伤不能再耽搁了。弟弟，你伤的又是右手，万一真废了，别说握笔做文章，连生活都不能自理，你这一辈子可就毁了。梦啊，你是个好的，婶子相信你。麻烦带我家小福去医馆，找大夫帮他看看。去哪儿？事情没解决之前，谁都不许走。世子爷，你怎么能这样？他还是个孩子，你连孩子都容不下吗？有什么事，等他治好了伤再说，不行吗？他污蔑的是本世子的嫡亲弟弟，本世子岂能允许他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？想出去治伤，没门儿！想不到沈不疑演技还是可以的嘛，接下来就看本小姐我的吧。你看看他都伤成什么样子了，你有点同情心好不好？我的胳膊，乖，别说话，省点力气。你看看多好的孩子，富贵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，我们不能耽误了他。不说清楚，休想走！不行，什么都比不上孩子的一辈子，先治伤再说。说还不行吗？是我抢沈凌的石榴，是我不对，我的手也是自己摔的。你瞎说什么？儿子，你好好说，是不是他们威胁你？娘，你别说了，是儿子自己的错，是我一直欺负沈凌，是我每次抢他的东西，这一次他不给我就生气。我的手也是我自己不小心跌伤的，跟沈凌没关系。
蝶儿全交代了，快让我去自首吧。承认就好。这女娃子忒坏，抢了我女儿丈夫就算了，还摇身一变变成了世子妃，把我女儿踩在脚底，真让人气得牙根痒。我的失败固然让我伤心，但对手的成功更让我破防。世子妃口口声声说为了林小福同学，其实根本就口是心非。你拉扯林小福同学的伤，存心想让林小福同学变成残疾。哦，又有人想挑战我了。完了，又有人要倒霉了。你说你好好的非惹他干嘛？自己堂堂亲王世子都不敢惹他的。来吧，女人要战斗！我还会回来的。家长把学生交到你们书院读书，书院就与学生形成了合约关系，对每个学生都有保护和督促的责任。沈凌被霸凌，是你们书院疏于管理，我们肃王府要追究你们的责任。林小福同学受伤，一部分原因是他自己咎由自取，另外一部分原因也是你们书院的管理不善。林小福的家长应该找你们赔偿医药费才对，不该找我们肃王府。这下好了，悉尼没和好，既得罪了肃王府，泼妇也没甩掉，苦啊！世子爷恕罪，是老府愚昧，没有查明真相，冤枉了令弟，老府万般惭愧。院长，你道歉道错了人。殿下。依照沈凌的身份地位，其实应该在家读书，请名师大儒授课的。能到这良莠不齐的第一书院来上学，应该是肃王和肃王妃想让他多和人交流。可偏偏沈凌这性子，在书院受了委屈也不吭声。如此看来，集体学习并不适合沈凌。但具体要怎么安排沈凌往后的学习，还得家里人商量，不是我这个新进门的媳妇能治愈的。我能帮的就是帮沈凌建立信心，告诉他，所有的一切并非不可战胜，他完全可以依照自己的想法过日子，不必再屈就任何人。江院长既然知道有错，就尽快拿个处理结果来。我和世子爷回去，才能给王爷和王妃娘娘有个交代。沈凌在第一书院读了3年书，肃王府上下人等对书院一直恭敬有加，从来不摆权贵架子，就让书院乃至我都有了错觉，怠慢了肃王府，老身实在是有愧啊！经查，林小福欺凌同窗之事属实，品行败坏，严重违反第一书院的校规规矩。本山主决定将林小福开除学习，驱逐出院，永不录用。开除之前，让他写一份情况说明，留党监察。确实应该这么做，还要找几个围观的学生来做证明，杜绝之后林家人再来找麻烦。如果今天林小福不留个证据，日后林氏再带着人来闹，将又是一场无穷无尽的风波。是，孟安教唆同庄作恶，性质更恶劣。顾父子明知自己儿子有错，不但不予教育改正，反而纵子行凶，此等行径比畜生尚且不如，更不堪为人师雕。本院长今日将此2人一并驱逐，以正校风。至于林氏主张的赔偿事宜，林氏，你儿子自己都承认，他的伤是他自己欺负同学时不小心摔的，跟别人没关系，与书院更没关系。书院不会承担林小福的治疗费用，相反，还要保留追究你们母子罪责的权利。好像维护正道、伸张正义也不是那么难。我要摆个好看的睡姿，把自己最好看的角度亮给媳妇儿看。据说男人毫无防备的睡颜最能打动女人，能让她越看越爱。她会希望每天醒来看到这张脸，哑着声音性感撩人的对她道早安。这货嘴角翘，连 AK 都压不下来，不知道又在想什么好事，呼吸都刻意放得又轻又慢。要是让他养足了精神，那等晚上我可就危险了。年轻人别睡，
睡醒了就该上班了。哦，不对，这里不叫上班，叫当差。世子爷别睡，睡醒了就该去当差了。他有毒，他真的有毒。既然我的世子妃不让本世子睡，那一定是想和本世子做更有意义的事情。不会吧，这可是在大街上，外面还有车夫呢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沈不义不会这么不要脸吧？不对，他可是能当街抢亲，把自己扛着绕城3庄的人，他有什么做不出来的？青天白日的，世子爷你要做什么？我的好娘子，你说为夫能对你做什么？当然就是做娘子你脑子里面现在想的事情啊。你放我下来！哥，嫂子，怎么回来的这么迟？我跟你嫂子在这里等了你好久了。咱也不敢说，咱也不敢问，更不敢看。走吧，进去跟父王和母娘说一下今天发生的事。但是在此之前，想问问你的意见，你今后有什么打算？是回府读书，请知名大儒教学，还是继续留在第一书院？我还是想留在第一书院。哦，为什么？第一书院如此行径，若依我的脾气，早与那些人一刀两断了。你在那什么鬼书院，还有什么放不下的人吗？好好说话。你有什么非留不可的理由吗？没有，我只是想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爬起来。如果连书院的同窗我都不敢接触，以后就废了。我必须置身风雨，勇敢克服困难，那样才能进步。哦，这手感，这掌控别人命运的感觉真不赖。怪不得沈不习那么喜欢捏我颈子。嫂子，谢谢你，有你们在，我什么都不用怕。遇到事情不用硬刚，也是有其他解决办法的。嫂子4两拨千斤，不动声色就把坏人给 biu biu。她简直就是仙女，我要向嫂子学习。看路，好好走。知道了，嫂子，我以后每一步都好好走。爸呀，这小正太简直萌化我的心。灵儿，你没事吧？让母妃抱抱。我没事，母妃不用担心。母妃你抱嫂子吧，刚嫂子这手捏过儿子脖子，母妃抱嫂子就相当于抱儿子了。看不出来啊，这小子还挺会安排的嘛。慷他人之慨，把他哥老婆给别人抱，好得很。好孩子，你帮了灵儿，就是帮了母妃，母妃永远记得你的好。以后在王府里，你们世子妃说的话就是本宫说的话，你们谁敢怠慢了她，谁提头来见。谨遵王妃娘娘教诲，奴婢们誓死效忠主子，为主子马首是瞻。府中有喜，这2天你们都辛苦了，全都赏2个月月钱。谢王妃娘娘，谢世子妃娘娘。坐下来吃，自己一家人怕什么？要伺候有的是下人，用不着你动手。原来他是为了给我留这颗石榴，才跟同窗起冲突。就因为我说过一句石榴榨汁一口闷最好喝。不行，有什么东西要止不住了。妈呀，这也太酸了。我保证，这是我喝过最好喝的石榴汁，没有之一。只有嫂嫂对我如同正常人那般。幸好大哥抢了这么好的嫂子回来。好了，我来说2句。今天的事，我先敬月月一杯。这第2杯还是要敬月月。月月，与你结为夫妻，是我3生有幸。往后余生，还请月月多多关照。这第3杯，我想和你喝一杯交杯酒。阿西，这厮是要灌我喝酒啊！居心不良，他敢拿没喝交杯酒的事威胁我！好想找一车面包人来打他！为了不在我小迷弟面前丢脸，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手痒的想给他下点去！洞房，今天晚上必须动！把人灌醉了，微醺时最好下手。让父王母妃见笑了，我先带月月回去了。
我要洞房！快快快！我要洞房！快被压扁了！这也太快了吧！我绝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。沈不学，我跳舞很好看的，我跳舞给你看啊！这个男人强壮又迷人，我怕他伤害我，更怕自己沦陷，那就跳舞吧。相处短短1天，竟觉得像认识了一辈子。他身上的每根头发丝，都是按我心愿长的。我只想追随他，做他裙下之臣。俗话说得好，洞房这种事更要趁早。不过才他一架床而已，以后好日子还长着呢，不怕，淡定。完了，我在竹叶心中估计没有一丝形象可言了。咋办？换一张床？换吧，去把管家召来。管家不就是处理主子突发情况的？可是恕奴婢多嘴，两位主儿这才新婚第2日，换床不吉利吧？这种事历朝历代也没发生过，想找个旧历来照着处理都找不着。小姐和姑爷这才新婚第2日，就把床给弄塌了。说出去总归是好说不好听，对小姐的名声不好。对，换床不吉利也不好听。那现在唯一剩下的办法就是修，还得连夜修，悄悄的去修，绝不能让围宫院以外的人知道。小姐，床修好了，真是辛苦你们啦！给你们1人1个红包。娘娘，奴婢能不能不要红包啊？下次在做护肤品的时候，能不能分一点给我们呀？广告效果这么好的吗？这件事当然要答应你们啦，下次多做一点，我们一起变美。谢谢娘娘。斗不斗，防不防的，下次吧。表哥，我错了，你让瑶儿好好伺候你一回。算了吧，我可不想明天早上起来又喝那鬼补汤。表哥，瑶儿知道，表哥凶我是因为我今天早晨站在婆母那边，逼迫你喝汤了。但是我一个刚进门的儿媳妇，婆婆就是天，敢不听婆婆的话吗？表哥怎么不能体谅瑶儿一下？瑶儿还没有怪表哥呢。今天你当着瑶儿的面，求皇上把温揽鱼赏还给你。不必再说了，睡觉吧。来回门也用不了这么多礼品吧？罢了，不过几样回门礼，给了就给了，是给本宫儿媳妇撑腰，就看温家人拿着这些礼脸疼不脸疼。感谢列祖列宗保佑，我儿争气，沈家这次有后了。这是沈家祖宗们不受这香。柯嬷，你来看这怎么了？香怎么扑了？是不是世子爷和世子妃没成？昨天2人折腾一夜，早晨还精神抖擞去练功，原来更大的可能是根本没成。不是吧？给不夜熬的补汤还有没有？再给他喝点吧。还有呢，娘娘您这么想，咱们王爷再给全京城送子，这以后京城出生的孩子都有他一份功劳，4舍5入都算是您的孙子。别说了，娘啊，再喝了，儿子不是不行，儿子是无处施展啊。我不想回娘家，我一个穿越的，到底换了一个心思，
温家人与原神朝夕相处的，又该怎么糊弄？一暴露就很容易被架上柴堆活活烧死。他肯定在烦恼如何交代换新郎的事，担心回去之后会被责骂。你别怕，亲是小爷抢的，岳父岳母要怪也只能怪我。等回去了就什么都别说，跟小爷身后就行。有什么让他们冲我来。这就是瞌睡来了，有人给递枕头啊！有个好队友比什么都强。这女人连睡着了都在练劈叉，一个人就占了大半的床。现在再看这个能蒙出一脸血的小人儿，谁能想到他夜里会是那样式儿的？呸！还是读书人教的什么女儿？三从四德三贞九烈是一点不讲。我要是那小贱人被人抢了去，当场就找根绳子吊死了。哼，根本不会给娘家丢人现眼。还侍郎呢，还当官呢，连自己女儿都教不好，还当什么官儿？还教化百姓？我呸！那小窗户恐怕早就跟沈家那个霸王勾搭在一起了吧？要不然怎么那么凑巧就来抢亲？合着你家攀附上皇亲国戚了，就只打我家大姐儿的脸，打我孙女婿的脸是吧？我告诉你们，别猖狂！你家那小贱人就是个狐狸精，不要脸的狐妹子，总有一天肃王府会把她撵出来的。哼，咱们走着瞧！我呸！我儿孙的大好前程全被温婉云霍霍没了，儿子丢了工作，孙子丢了前程。趁他回门，我非大闹骂死他！别骂了，皇亲得罪不起。皇亲国戚又怎样？光脚的还怕穿鞋的？全家去吊死在他门口！祖母骂得对，那温婉月若是三贞九烈的好女子，成亲当天被抢去就该自己找根绳子上吊，就不该再留在世上丢人现眼，更不该跟抢亲的土匪奋沆瀣一气，坑害自己的父亲和弟弟。现在父亲病倒，弟弟绝食，听到祖母痛骂温婉月，心里说不出的痛快。这就是原身的爹，小帅的中年帅哥，白净斯文，一看就是没什么建树，特别容易被人拿捏的窝囊废。这头骨抹额的就是原身亲娘柳静和了，典型的传统妇人，性子暖弱，安静顺从，教的也是在家从妇出嫁从夫的观念。这是温秉正最心爱的小妾柳翠瑜，看着跋扈样就不是善良之辈，因为生下了温家唯一的儿子，把正房压得死死的，确实有蛮横资本。夫人有事儿吗？月娘，我们两家自小熟悉，原以为可以嫁进同一家，做一辈子的好姐妹。当时事发突然，妾身居然没有想起来，应该恭贺月娘，一直都在后悔。今日正好，借您回门的机会，献上妾身亲手所绣的贺礼，祝贺娘娘新婚之喜。妾身绣工不好，还望娘娘不要嫌弃。这不赤裸裸的讽刺吗？这是阴阳自己来了。糟糕，世子妃不会要被气哭吧？主妖臣辱，逐鹿臣死，敢赤裸裸讥讽主子！沈不疑，我可以骂他们吗？可以，随便骂。世子妃娘娘怎可如此？妾身好心好意给娘娘送贺礼，妾身送的东西也没有任何问题。娘娘要打要骂，也得给妾身一个理由。吃着哑巴亏也不敢把我怎么样。他礼物送的这样好，我无缘无故骂他也没问题吗？可以，骂得好有奖。你今天亲眼看到喽，我要骂你是征求了夫君的同意的。今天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遵守住了三从四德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？你也学人家弄明标暗板这一套，想讽刺我是吧？你也不看看你自己，曾经你也青春逼人，现在青春没了，
剩下个什么东西你自己去想。你这种人要外貌有外套，要长相有洋相，要脑子有饺子，要谈吐会吐痰。除了在这些上不得台面的事儿去费功夫，你还会什么？还有你，这背后没你这狗东西拱火，我是不信的。谢天阔，你特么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自己家的狗自己拴好，别放它出来咬人。天天拿3从4德压我，拿品行高洁压我。你别以为你们是什么圣人不成，能随意评价别人。你家有镜子吗？没钱买镜子也有尿吧，自己撒了照照。评价人之前先看清楚自己是啥玩意儿。我告诉你，我温揽月现在跟你有关2层关系，一是有毛关系，2是有屁关系。我不要说是2家，我就是3家、4家、7、8家都轮不到你来管。这么喜欢管别人家的事，你自己家的管完了吗？要不要我1天3炷香给我家祖宗，让他们赐给你大姨妈帮你管管啊？1年来2次，1次半年，你值得拥有。我就是个旁观的，怎么连我都骂？冤枉啊！见鬼了，他骂人的样子怎么这么好看？吵架对方不给反馈，真是一点兴趣都没有。爽！与其埋怨他，不如埋了他。温家丫头，老朽承认，因为老朽的过失，使得令弟在第一书院受到了欺负，确实是老朽的错，我认。但老朽已经受到了惩罚，被开除出了第一书院，连饭碗都丢了。你能不能放过我们家，给老朽和家人一条活路？就是这个女人，就是你，都怪你！你害我爹被第一书院开除，你也毁了我的前途。你这个妖孽，你等着，老子迟早要找你报仇！明明是你们欺负沈凌，还摆出一副受害人的模样。原来送那副云间是这个意图。我若不闹开，只能吃了这哑巴亏，成全他顾雪瑶忍辱负重、知理懂事的美名。我若当众闹开，他便装弱者博同情，弱化他们干的脏事。真是好恶心的商战，某团某恶都不屑这么干。死了，完了！说好的装乖巧小媳妇蒙混过关呢？被一刺激全抛九霄云外，这下全暴露了。怎么向温家人解释这转变？人生前途晦暗无光啊！你夫君说话算话，刚说了你要骂得好，夫君就有奖励给你。本少子接群众线报，顾文斌在担任第一书院副山长期间，利用手中权力出卖国子监保送名额，收敛了大笔不法钱财。搜。不能搜，不能搜！你们住手啊！怎么样？这奖励可还行？行，可太行了！第一次现场看抄家，妈也好刺激，看这俩人都傻了。这就叫与其埋怨别人，不如埋了别人。沈不易干得好啊，怎么能这么可爱呢？岳父想不想也照单来一套抄家草菜？岳父想要，我这做女婿的当然充分满足，完完整整送一套。不要！不要啊？那算了。确实挺遗憾的，我还想看抄家呢，都看不成了。还不开饭吗？本少爷饿了。世子爷稍等，马上就开席。那就把席面摆在这里吧，这里风景好，就这儿吃。诶，岳父岳母柳翠阴，你们这样子干什么？来，坐，别客气。怎么，嫌弃本世子？当我是什么狮子老虎吗？还是想明天御史弹劾本世子，说我在老丈人家耍横？他脑子究竟怎么长的？居然想到在这里吃饭，太绝了！想想花轿里被气死的元神，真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姨妹穿这身衣裳不好看，显壮。
没有讨厌的苍蝇深情款款盯着，空气清爽多了。禀告世子爷，顾文弼买卖国子监推荐杏娥的证据找到了。国子监可是大燕的最高学府，可是所有学子心目中的终极学府啊！这样重要的名额何等珍贵，居然被他用在了意料之外的地方，太不应该了！居然涉及违规的名额操作，为了个人的便利，耽误了不少人的发展机会，让不符合要求的人占据了稀缺的学习资源，让不少有潜力的人失去了提升的机会。就是你，都是你！我孙子在第一书院的时候，每个夫子都夸他有灵气、才气高。他本来可以进国子监读书的，最后却莫名其妙被刷下来。刷下来就算了，我劝我孙儿还可以参加科考，也不是没有路走。哪想到就是这个人，他怕事情说不清楚，居然说我孙子拿了不该拿的东西，开除了我孙儿的学子。我孙儿一时想不开，跳了河。就是他，就是这个贼夫子，魔鬼畜生，活活逼死了我的乖孙，可疼死祖母了。行了，派几个人把账本连同人一起交给刑部吧，让刑部好好审审，看看还有哪些官员夫子参与其中，一定要把教育界的蛀虫给揪出来。是。从来不主动接触人的沈凌，今天居然主动提问了，事前协力呀！当初想通过他沾苏王府的光，却碰了一鼻子灰，不就是一颗石榴，林小福他们就被开除了，真至于吗？知道什么叫钓鱼执法吗？有些人啊，以前都随便张哥拿他的东西，就是在钓鱼执法。这孩子变了，但这样下去不行，处境反而更糟了。这些学生实在有些过分，你安心学你的，不要受他们影响。那几个带头的，等会儿我好好训诫他们一顿。我还有下次，定将他们驱逐出书院。如果山长出面施压，于事无补，反而会起到相反的效果。山长不要训斥他们，也不用山长您替我讨公道。学生正是最叛逆的时候，越是打压训诫，他们越来劲儿。那你想老夫怎么帮你？放学之前，您能给我一小会儿时间吗？我有话对大家说。这是我从来没有面对过的困难，难以想象自己居然有勇气站上来，但我还是站上来了，我能做到的。因为我的原因，给大家的学习造成了困扰，我在这里给大家道歉。像这种学生，天生就是遭人嫉恨的。哼，怎么可能因为一两句话就改观做朋友？我进书院与大家相识，最大的心愿便是考上同生试，进国子监深造，学习更多的知识。在这一点上，我们的目标是一致的。在座的各位，有平民百姓家的孩子，也有官宦子弟，更有像我这样的皇室贵胄。大家出身不同，以后要走的路也会不同，这一点我不否认。但现在，眼下，我们的目标是一样的，咱们是一个团队，一个集体。恶性的学习环境是大家共同的损失，有那搞小动作的精力，不如放到学习上去。我想大家和我一样，都想要好的学习环境和积极向上的风气，这些不是我一个人能够做到的，需要大家共同参与。我希望我们共同努力，打造一个和谐向上的班集体。说到底，你跟班上的同学现在是利益共同体，团队与个人是相辅相成的关系。你是皇亲国戚，是王爷的儿子，惹急了你，大家就都别学了。
这是其他人的损失，不是你的。我不需要在班上寻求友谊，只需要让这些人认识到，针对我、孤立我，并不能带来利益，反而会影响他们的学习。所以团结一致才是对大家都好。这孩子真是不得了啊！才小小年纪，居然就能有如此高深的见解。这一天对所有人来讲，是足以改变命运的一天，见证了沈凌的蜕变，每一个人都得到了成长。我做到了，真的做到了，我可以的。我好想哭。少年就不该做婉约词里的扶摇软弱，要做豪放诗里的风月磅礴，要迎着光向前跑，要春风过野，金雀滔滔江河，要青山输我峥嵘，天地输我辽阔。我做到了。这是什么？这可是泼天富贵啊！老天追着给，不要都硬塞的，得赶紧把好女婿留下，好亲近亲近，说不定明天我就能升官了。母亲保重，有什么困难就派人去肃王府找我。太软弱了，明明是正事，却被小妾压在头顶，自己活着窝囊不说，还害了自己的女儿。明明是个官家嫡女，原本可以嫁得很好，你却给女儿选了那样一户人家，还要委委屈屈的与人共侍一夫，连自己的孩子都没办法保护，根本没有资格做母亲。只是现在我占了人家闺女的躯壳，就有义务照顾这个可怜的女人，但照顾也仅仅到此为止。如果她自己立不起来，外界再强的支撑也把她立不起来，给再多资源也只能便宜别人，该受的委屈同样少。娘，是母亲对不起你，那天我是想去接你回来的，可是这女人间接害死了自己的孩子，却还在为自己的软弱找借口。母亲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讨厌听到您说对不起这三个字，有了这三个字，就可以毫无顾忌的欺骗我、辜负我、伤害我。月娘，您总是叫我要安分顺时，要礼让姐妹，有好吃的好喝的都要让着温雨禾，出门见客你也带着他，却不带我。甚至我生病的时候，您整夜守着的也是温雨禾，不是我。您只是想让父亲夸你一句贤良淑德，有正式风范，就为了父亲轻飘飘的一句夸奖，你就可以不顾女儿的死活。我都不知道我和温雨禾究竟谁才是您的亲生女儿。这样的日子我不想过了，也幸好这样的日子如同不用再过了，因为心甘情愿过那样日子的人已经死了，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从今以后，我不会再让人对我说对不起，我只想让人对得起。走了，跟个不相干的人废什么话？这小贱人的运气也未免太好了吧？自己当初也是多方打听，知道谢夫人不是个好相遇的婆母，知道谢天阔还有一个情投意合的小表妹，而且这小表妹还是要做平妻的。如此，我才怂恿着老爷把温揽月嫁过去。想着这么一来，攀附了权贵，还让温揽月那小蹄子没有好日子过，是一门绝佳的好亲事。成亲当日，听到下人来报，谢天宽把温揽月晾在侯府外，整整2个时辰的时候，我脸都要笑裂了。温揽月过得那么凄惨，等以后我的香香嫁进李国公府，
远比温揽月过得好的时候，那时候才真正是扬眉吐气。说不定梅惠那老贱妇都只能退位让贤，让我做那正室夫人。一切都计划得好好的，谁知道沈不习那天杀的会杀出来抢人啊！现在倒好，温揽月一跃成了皇帝都承认的亲王世子妃，而我的雨禾，就算是能嫁进李国公府，也还是比温揽月那贱人低了一头。见面还得给温揽月磕头行礼，真是好气呀！今天看温揽月那嚣张样，真是仗着肃王府做靠山就无法无天了，自己还真小看了那小贱人。在娘家的时候逆来顺受，还以为他老实好拿捏，没想到老实外表下藏着那么厉害的狐媚手段，竟然把沈不徐那小霸王都勾得神魂颠倒的。哼，温揽月，你这小贱人，看你还怎么猖狂！就算你是千年狐狸精，这不还有万年的雪妻姑娘等着治你吗？就算是你回门的日子，雪妻姑娘一叫，你男人还不是跑得屁颠屁颠的？现在沈世子被温揽月迷得神魂颠倒，但一时新鲜，哪比得上自小一起长大的情谊？自己就等着看沈世子幡然醒悟，认识到雪妻姑娘才是他此生之爱，回头追起火葬场的精彩画面。我跟你们说，现在的读者就爱听这个，什么坠马、车祸、残疾、虐恋，越惨越火，还有怀孕带头跑等情节，这都是爆款预定。现在连载到小霸王囚禁雪妻姑娘，她不堪受辱，坠崖摔断双腿，终生依靠轮椅。小霸王痛苦不已，只能忍痛放她自由。为了引起雪妻姑娘注意，他顺手抢了个姑娘成亲，眼巴巴等着她吃醋。落魄王爷俏娇妃，落魄王爷俏娇妃，内容荡荡回肠，非常值得一看，保准开卷有益啊！江湖侠客很精彩，很精彩。老人与海鲜强烈推荐，本店必读经典《雪妻与世子爱恨记》。老板，给我拿一本。好嘞，我们这里还有很多好看的。您看不看睡美人？我跟你说，咱家这一版睡明主绝对是精细化描写，和市场上那些书完全不一样。您知道不？睡明主里的小公主才14岁，吻醒她的王子，您猜多少岁？王子多少岁？31岁哦。多少？31。我们可是查阅了大量资料才得出这个结论的，已经申请知识产权保护了。我谢谢你，谢谢你毁了我宝贵的童年。不瞒客官，我得到这消息之后也是如鲠在喉，必须分享给你们。看到你们都这样，我心里就平衡了。快走快走，以后再也不到他这边来了。太吓人了。是。该死的老板，居然给我推连载，连7个小矮人都还没出现，不知道要连载到猴年马月去了。秋水为神，玉为骨，说的就是他。谁来告诉我陆燕能美成这样啊？在这种级别的美貌面前，是男是女根本不重要。怎么不但要装女子，还残疾了吗？也未免太惨了吧！真的是沈不疑囚禁了他，他是不堪受辱从窗户跳下来残疾了吗？他没事，就是这些年越长越高，不得不如此。多高？反正比我矮。哦，陆燕如果和她差不多，那也很高了。确实，再想维持女子形象就有些困难，出门只能坐轮椅装残疾。弟妹，请坐，喝茶。那是我的，美人给我沏的茶，我连味儿都没尝到呢，就被沈不疑截过去喝了。怎么，
我是不配喝这茶吗？你不知道，这小子喜欢给人下毒。我刚才是替你试毒呢。我有这么无聊？放心，我倒是想放心。我明白了，他这冰雪般的眸子里了无生气，他是想死，他想牺牲自己。亲娘啊，我也被卷进来了，虽是人头不保啊！难道穿越一回就是图体验砍头雪飙老高吗？怎么，弟妹害怕了？别怕，沈不义有免死金牌，你不会死的。你们这不是有重要的事情要说吗？那你们谈，我出去逛逛。雪琪姑娘，你可以在轮子上加个微圈，这样一个人的时候就可以自己操纵轮椅，不用处处都依赖下人推着。好主意，谢谢弟妹。不用谢。闭嘴，不许笑，他是我的。放心，他看不上我。可怜呐，可怜！这就让丈夫和小青梅联手赶出来了吗？世子妃娘娘，要不您去花钱吧，花钱能治愈一切伤痛。那对面就是宝轮斋，里面的首饰可贵可贵了，您去狠狠买上一趟，什么心情都好了。有道理。哎，这就对了嘛。女人呐，就要在搞对象和搞钱之间，学会多搞对象的钱。你，又是你，宝轮斋的，又来撺掇我们的客人去你家消费。我们这个月收到好几起投诉了，你个小兔崽子，你站住！这娃居然是实心的，第一下居然没提得动，吓到了。以后走路就小心一点，慢着点儿。有话好好说，你打他做什么？这是我的，你给我！这是我的，我先看中的。这鞋子太美了，穿上它去给小郡主跳舞，肯定会被选中。站这干什么？是我先看着的，我的。你问店里的叔叔伯伯，他们可以给我作证。是他的，你选其他的吧。店里又不止这一双好看的鞋。我必须要这一双，我可是要去选小郡主伴读的，我要穿着这双鞋给小郡主跳舞的。我要是穿不到合适的鞋，万一落选了，你负得起这个责吗？这双鞋子并不适合跳舞，装饰太多了容易掉，万一踩到会影响你的发挥的，更严重一点会摔伤。有你什么事？你又不会跳舞，你懂什么是好鞋子，什么是坏鞋子？你懂鞋吗？懂鞋吗？你看得出来我这是什么皮子吗？我是不太懂舞蹈，但我知道你穿的这双鞋子就不适合练舞。舞鞋鞋底最好用鹿皮，而你的鞋底这个是牛皮。牛皮虽然结实耐磨，但是弯曲度和减震功能以及抓地的性能都不如鹿皮。你胡说，我这就是鹿皮，我花了钱从老师那里买的，老师跟我说过，这鞋子就是用最好的鹿皮做的。那你受骗上当了，卖鞋子给你的人以次充好，把你当冤大头宰了。你是谁？在这胡说八道什么？你造谣污蔑，小心我送你去吃官司。老师，我确实吃了学生的钱，一次充好赚了差价，居然被他一口叫破。顾家爆出丑闻，表哥去捞舅舅了，怕他看不起我，我得买只簪子哄他高兴。被沈不义伤了面子，只能出来逛逛散散心。嫂子，你快来帮我的忙！
我当是谁？原来是世子妃娘娘。小孩子不懂事，您身份贵重，可别跟小孩子一般见识。很好，你们成功让我动了肝火。姐姐，世子爷呢？世子爷怎么没有跟你在一起啊？是不是世子爷去见雪妻姑娘，也不要你了？既知我们娘娘身份，竟然还如此无礼，该打！我不想把事情闹大，我得快点离开这里。牛皮的事捅出去我就完了，得赶紧回去善后。姐姐，你怎么能这样？虽然你现在攀了高枝，但人家霍四娘也不差。人家可是有官府编制的教坊司副使，可不是任你打骂的欢场女子。人家有官职在身，怎么会分不清牛皮还是鹿皮？你污蔑他，就相当于污蔑朝廷官员。就算你是世子妃，你一样要被抓去坐牢。就是，我马上就会选上小郡主伴读。就算你是世子妃，我也不怕你。那你可以回家了，我是不会让你当我的伴读的。你是洛洛小郡主？是，我母亲就是灵月公主，跟母亲走散了，还被讨厌的小孩抢鞋子。不可能！你长这么胖，你怎么可能是洛洛小郡主？小郡主不该是个纤细柔美的小姑娘吗？要不然我也不会认不出，还跟她抢鞋子。一串真花，另一串竟是白玉雕琢，足以乱真。竹牌，冬暖夏凉、驱邪避凶的难得至宝，奢华到极致，反而不起眼儿。完了完了，真人在面前反而丢了这么大脸。有眼不识泰山，从今以后在京城很难混下去了。你快点给郡主表演你的才艺啊！表演劈腿，表演下腰，快点！凭借朵朵精湛的技艺，说不定郡主一高兴就回心转意了。小郡主，我不跟你争那双鞋子了。你喜欢你就拿去吧，刚刚都是我错了，你就原谅我吧，选我当你的伴读。我为了这件事准备了好久，真的，不信你看。胡闹什么？你连热身都没做，就胡乱劈腿下腰，你知道这样有多危险吗？下腰动作要是做得不好，稍有不慎可是会导致瘫痪的。温揽月，你做什么？就这么见不得孩子好吗？你又不懂跳舞，你凭什么指手画脚？我们家朵朵的老师还在旁边呢，他都没说话，你凭什么说？我的小郡主，奴婢终于找到您了！啊，快快去通知公主殿下，郡主在呢，没丢。奴婢是小郡主的奶娘，对小郡主看护不周，还要多谢世子妃娘娘护我们小郡主周全。奴婢回头定会把这里的事一五一十回禀给殿下，殿下定有重礼相谢。我也要对母亲说，姐姐懂好多跳舞的知识，我要让姐姐教我跳舞。这孩子跳什么舞啊？怕是那位公主不想带孩子，想扔给我带吧。这件事儿我自己做不了主，我得回去问过我婆母才行。小郡主你也一样，要回去问过家里大人同意才行。希望家里不要同意。姐姐放心，我肯定说服我母亲。行啊，那样还有谢朵朵什么事儿？小郡主，你看看我们家朵朵啊，她这么优秀又这么努力，她才适合陪伴您跳舞啊。朵朵，快点，再给小郡主表演下腰。你这样是要写检讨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姐姐，什么是检讨？就是做错了事，需要把自己犯的错写下来，时时警醒自己，下一次不要再犯。我没写过，姐姐你写过吗？写过的。尊敬的各位领导，冒号。突然想起这里不是原来的世界，检讨书也不是这样写的。人间不如意事十之八九，想写检讨都没处写。
我也没写过，要不然叫云少夫人写一份给你看。居二姑娘也写一份吧，你跟云少夫人不是姐妹情深吗？那就一起写。在灵修时10念流水。这句子不够通顺啊，语气也不够抑扬顿挫重念。对，好看，我媳妇儿真好看，怎么能这么好看？这霍四都欺负到世子妃面前了，还能忍？弄死吧！你自己不想活了，就想拉所有人陪葬是吧？你要的情报我已经帮你查到了。谢家之所以和温家订婚，是因为陆驸马。这位驸马爷想用谢家做掩护，把你那娇滴滴的小媳妇儿当成外室来养。你说什么？谁？哪个狗日的？陆驸马就是那个身形偏胖的勋贵长辈。当年在围猎场，他对你做的那些事，你真的都忘了吗？谢家迫切需要有人帮他们在皇帝面前递话，所以两边一拍即合。表面上娶温揽月的是谢天宽，但实际上要做新郎的是陆驸马。好歹毒的计谋，也难为那位驸马爷想得出来。更绝的是谢天国居然连这种事情都肯答应，居然自己给自己扣绿帽子。不用你动手了，都弄死，老子把他们统统都弄死！看吧，我就说吧，到头来都是要弄死的。后悔没站出来主持公道，让温揽月捡了这么大一个漏。洛洛小郡主可是公主心尖肉，要是能做她的老师，我下半辈子就不用愁了。我要想彻底摆脱欢场的烙印，小郡主是唯一的机会，任由好机会溜走，叫我怎么甘心？母亲，霍四娘，教坊司副使，顶头上司是闵公公。是，奴婢正是霍四娘，奴婢一时糊涂犯下过错，请殿下恕罪。本宫给你一个机会，你自己去闵公公面前坦白吧。要怎么处置你是你们教坊司内部的事，本宫懒得插手管这些闲事。父皇说你好，你果然不错。是皇上抬举妾身。母亲，我能不能去找婶婶姐姐玩？别啊，我不想带孩子啊，尤其是洛洛小郡主身份尊贵，这中间的分寸更难掌握。本宫听你母娘说，你锻炼身体有一套自己的法子，本宫有个不情之请，请你帮本宫练一练洛洛小郡主。你也看见了，她这体型胖的有些过了，再这么发展下去，恐怕会妨碍到她健康。可要本宫练她，本宫又实在下不了手。难得洛洛小郡主与你投缘，你就当帮帮本宫，本宫定有重谢。你放心，她的安全有专人负责，出了任何事都与你无关。得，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我要是不接着，可就属于不识抬举了。先答应下来，洛洛小郡主人小，就图个新鲜，没准儿她过来玩几天就没有兴趣了。一日复一日的锻炼很枯燥的，小郡主肯定坚持不下来，到时候她自己打退堂鼓，也不得罪人。不宜呢？在那边茶楼。我这丫头会唇语，让她看看不宜有没有背地里说我们坏话。茉莉姐姐，你好厉害！刘唐彪是我父王的人，派去曹帮堂口卧底的。为了取得对方老大信任，要给投名状，才炸你的船。那年端午游湖关上龙舟，误入帮派火拼现场发生爆炸，没人知道当年炸船事件掺杂诸多曲折，差点弄假成真。也不是故意要炸你，只是新人入伙，第一次必须的。也不是故意要扎你，只是新人第一次必须如此。第一次？什么第一次？扎你？谁扎谁？是世子爷说
扎了雪妻姑娘。够了够了，听不下去了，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这几年他在那边干得不错，传信来说已经坐上副堂主位置了。问什么时候洗白？他这次回来想进复合船行，问你的意见。什么时候洗白白？想回来复合，问你的意见。洗白白，复合！我的天，这信息量也太大了。回来进复合可以，关键是税务的问题，一定要弄清楚。还有，复合不是想进就能进，得和他约法三章。他那些堂口里的土匪仪器必须要改。关键是睡过的问题，一定要弄清。洗白白的事，近期就可以安排。但云乐约法三章，你的土匪习气必须要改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，再说下去，我这颗老心脏受不住。儿子和陆燕，我不是没有怀疑过，尤其陆燕越长越荣光绝世，我更是担心。当沈不息抢回温揽月的时候，我简直有点欣喜若狂，以为儿子终于正常了，知道欣赏女子的好了。结果呢，现实给了我一个接一个沉重的打击。先是得知儿子迟迟不跟儿媳妇的圆房，即使到了那个时候，我心底里还是抱着一点微弱的希望的。可现在自己听到了什么？什么睡过？什么第一次？什么不是故意扎你？什么洗白白复合约法三章？够了够了，听不下去了！天杀的，我居然又流鼻血了！不应该啊，都成亲了，火气怎么还这么重？别说了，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母妃以为我不行，接连给我灌了2天的补汤了。天哪！世子爷和雪公子手握着手，还娇羞捂脸。完了，难道他们真的？母妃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母妃宽心，也许事情根本不是我们所想象的那样。有时候亲眼所见的都还出差错，更何况还隔了那么远呢？也许就是茉莉看错了。为什么母妃老是把她往那方面想？她看我的眼神充满了侵占欲和食欲，绝对不是一个龙阳之爱者看待女子的眼神。他们之间明明就是兄弟义气，没有那种暧昧。为什么母妃会一口咬定儿子有问题呢？这样不像是一个母亲正常的想法呀。是我们对不起不仪，你现在是不仪的枕边人，有些事也不怕告诉你。不仪的事你多半听说过，皇上当他是福星，因为他一出生便带来了一场甘露，并且在宫里凡是抱过不仪的妃嫔后面都有孕了，他因此也得了一个送子童子的雅号。送子童子，这可不是什么好名头。因为这个名号，不6岁之前，1年中有大半时间都在宫中居住，没有父母亲人照管。有些势利的嫔妃便想利用他们对我的弃意，虽然没有造成实质性的伤害，可啥？不可能吧？沈不仪好歹还是亲王之子，那些人怎么敢的？怎么不可能？你不知道宫中有多阴暗，不仪身份贵重，却没有相应的自保之力。你说那些心里阴暗的人会怎么看他？那件事情发生之后，我和他父王找了一个高人，抹去了他那段记忆。但母妃总是担心，他哪天要是想起来，以他的性子，怕又要闹得血雨腥风。月娘，所以母妃求求你，你是他的媳妇儿，你能不能帮帮他，也帮帮母妃，你把他拉过来好不好？我要怎么帮？我基本可以肯定他们绝对没有那种关系，但要帮助沈不虚真正摆脱童年阴影，怕不是那么容易。你跟他做真正的夫妻，给他生个孩子。男人只要有了妻子，有个让他牵肠挂肚的人，
有了血脉相连的孩子，他就有深切的羁绊，就不会再做傻事。你放心，只要你肯帮他，母妃绝对不会亏待你。只要你能跟他圆房，母娘把1半嫁妆都送给你，另外还给你2个铺面。要是生下孩子，不论男女，母婢把另外1半嫁妆都给你。沈王妃的嫁妆还有2个铺面，母妃放心，儿媳定不负母妃所托。真的？你答应？没什么的，母妃，不就是圆个房嘛，反正我跟他也是夫妻，大不了就用我的热脸去烫死他的冷屁股。莫名有点感动，好想再送他1间铺面啊！你这什么鬼脸色？小爷身体有问题？那可不行啊！小爷我幸福生活才开始呢，可不能有啥大毛病。放心，大问题没有，只是什么？你自己练的童子功，你是知道吧？知道啊，师傅都说了，童子功年满20就可以婚配，没问题啊。童子功本来就是至刚至猛的武功路数，你又喝了药效猛烈的补汤，所以什么？所以7天之内，你最好不要与弟妹同房。有几天？7天。补得太狠了，需要把药性消散了才行。我给你来些清热降火的药吃，不宜太过激动。实在有必要的话，你买2本经书，念念经，静一静心。不念，念什么念？小爷又不当和尚。确实，刚刚成亲呢，需要什么经文？你知道世上最毒的树木是什么树？箭毒木啊！万事万物相生相克，箭毒木再毒，也有一种叫灰小的鸟要吃它的种子。灰小鸟吃完种子，排出带有毒素的粪便，落在箭毒木周围的土地上。箭毒木吸收到粪便里的毒素，久而久之，便把自己给毒死了。你要是实在不想念经，又憋得难服的话，你就想想，到底是毒铁里的箭毒木毒素更毒，还是被毒土中箭毒木毒素毒死的箭毒木的毒更毒？毒呗，一个个的，谁毒得过你们啊？都是活爹！好不容易为自己抢了一个哪哪都很满意的新娘子，却完全没想到会在洞房这件事上遇到如此之大的阻拦。头1天，温揽月紧张害怕，2人没有成事儿。第2天，2人混熟了一点，没有那么紧张害怕了，床又塌了。原本想着事不过3，我今天晚上再怎么着也该如愿了吧？结果好嘛，还得等7天，这他妈都是些啥事儿？事已至此，等7天就等7天吧。人都已经娶回家了，媳妇儿又跑不了，再等7天也不要紧。其实我也看出来了，温揽月有些紧张，就相当于给他一段时间，让他再适应适应，到时候就水到渠成，说不定滋味还更美。好饭不怕晚嘛。唉，人生啊，惆怅。风萧萧兮易水寒，7天何时才做完？世子爷，你回来啦！世子爷，你辛苦啦！我可是接到了攻略任务的，要把我家亲爱的世子爷弄进洞房生孩子。姐姐，我把我母亲带来了，她同意我跟你学跳舞。想吃？等等，他说他母亲也来了，那就是郡主灵玉公主也来了。这位是陆驸马。
这动作不像接力，更像一个必须的仪式。这客气的根本不像两口子啊！嚯，哪来的霸总？宝宝，还晕车吗？各位见笑了，都怪我家王爷太担心我了。这就是大业最有名的恋爱脑夫妻。宝宝，你还没回答夫君，这马车的性能还行吧？有没有把你给电疼？王爷关心宝宝，宝宝就不疼。只要有王爷在身边，宝宝就什么都不怕。王爷夫妻恩爱，大伙儿都是知道的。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哥哥前天有事不在京城，连不宜弟弟成亲都没有到府恭贺，实在失礼的很。你今天和大皇子约好，亲自登门道贺，还望不宜和弟妹不要怪罪。很好，我正要找人呢，这人居然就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对对，那丫头情绪一直稳定的一逼，今天却落荒而逃，这是怎么了？刚刚有个穿蓝色衣服的丫头，你看见了吗？是你们府上的人吗？王爷在找谁？本王刚刚看到了，那是我女儿，是玉儿。王爷，你刚刚怎么把妾身丢下了？我看到我们的女儿了，她一定还活着。王爷，你醒一醒，那不是我们的玉儿，我们的玉儿已经死了。弟妹，刚刚那个丫头是谁？能不能把她叫出来，我们见一面？我说我是皇帝的亲孙女，你信不信？大皇子妃连亲生女儿都容不下，我绝不能把堆堆交给他们。王爷，您看错了，我们所有人都在这里，一个都不少。保护我，放堆堆。收到。王爷，您确实看错了。是啊，王爷，刚刚我们所有人都在这儿，没有您说的什么穿蓝色衣服的人。您二位有没有看到？抱歉，大皇兄，我没注意。有点胖，差不多这么高，皮肤很白。王爷肯定看错了，我府上的仆役是统一着装，冬天深绿色，夏天浅绿色，没有穿蓝色衣服的。大皇子，您就是看错了。妈呀，这反应力，这睁眼说瞎话的能力，万一他让人彻底搜查沈王府，那可怎么办？敢藏他女儿，他绝对会先翻个底朝天再说。王爷，你找他做什么？你把他找回来，是想让他害死我吗？你忘了吗？他最恨的就是我霸占了你的全部注意力，他嫉妒我，他恨我。不找了，夫君再也不找他了。那小畜生太不懂事了，居然跟自己母亲争宠，实在是大不孝。他不回来就算了，要是回来，我亲手勒死他给你出气。王爷，你对宝宝真好。宝宝别哭，你一哭我心都碎了。我操，这是一对什么样的奇葩父母？这样子比较一下的话，谢夫人其实也还好，得赶紧出去找到堆堆，问一问究竟是怎么回事。随时准备找机会开溜。这大晚上的黑咕隆隆，瘆人的一批，也太恐怖了。要不是为了堆堆，我打死都不愿意进来。堆堆，你知不知道，其实，在深宅大院，晚上真的别乱跑。像这种人家，有禁忌的地方可多了。你以后真的别乱跑。像这种假山啊，上了锁的小门啊，千万别好奇，别进去，说不定就关着一个被火烧得面目全非、戴着面具的男人呢。我知道你想问我什么。是，我就是大皇子的女儿，我不叫古堆堆，我叫轩辕玉，富裕的裕。我10岁那年，大皇子非要杀了我，我逃了，遇到了小姐你。你别怕，如果你不想回去，我们都会保护你的。那样一对父母，不要也罢。我以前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我拼命灌自己吃东西，拼命长胖。就是想改变样貌，让他们认不出来。可现在我改变主意了，我要回去，我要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当初他谎称忘了一切，原来是想抛弃过往，重新开始。可现在他又想回去，明知道那是龙潭虎穴，为什么还要往里闯？因为你啊，是你教会我的，不要畏惧任何挑战。我下午才发出去的回旋剑，晚上就精准飞回来打在自己身上，真的好疼。
小姐，你会帮我的对吧？不是，这哪儿跟哪儿能相提并论吗？干嘛呀？好好说话，突然来这一下，要干嘛？跟小姐缔结血契。啥血契？这什么鬼玩意儿？缔结了血契，以后我去大皇子府，你就能感觉到我的安危。要是我死了，你心口会剧疼。停！你是不是在城西书报摊上买的画本子，看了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？只有这种解释了。我要回去，要拿回大皇子府的一切，他的权势，他的钱财，我通通都要。而结了血契，我的东西就是你的，我本人以及整个大皇子府的一切，就全都归你所用。你是为了我？震惊，也是为了我自己。以大皇子妃的性子，即使我躲在沈王府，他也一样不会放过我，我还是会被他们两口子给弄死。只有千日做贼，没有千日防贼的。小姐，他已经换了一个心思，在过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人生。我知道小姐你想活着，我也不过是想活着，所以请你一定要帮我。以自己现在的实力，想扳倒一个羽翼丰满的成年皇子，谈何容易？没有把握的事情，要是答应了古堆堆，不是害了他吗？世子妃娘娘，你在里面吗？我听见你的叫声了，你是受伤了吗？这位陆驸马和大皇子一起来的，可不能让他发现古堆堆。那么可爱的小月亮，冒着风险合谋，就是为了得到他。是他自己朝假山里钻的，我只是为了帮他。就算在里面占了他便宜，他一个新媳妇儿也只能吃哑巴亏。世子妃娘娘怎么不说话了？你别急，我来了。驸马爷在这儿做什么？要找静房吗？静房在那边呢，不在这儿。驸马爷想随地大小便，这可不好。君子得重小节，说出去了名声不好听。听他话没怒气，应该没怀疑，干坏事的计划走不通了。我是听见弟妹在里面叫，她好像摔伤了，还是被什么东西咬了？我正想进去看看，世子爷来的正好，你快进去看看吧。假山深处，女子低叫，这可引人遐想了。照看好小洛洛，别让他过来。小孩子家还是不要接触这些乱七八糟的才好。夫君，宝宝才不会丢下你一个人去钻假山呢。哼，要是被本王知道，谁敢诱拐我宝宝去钻假山，本王定要叫那人碎尸万段，不得好死！驸马爷说什么？月月在里面，他受伤了，你怎么不早说？畜生，你敢！小爷杀了你！还真有奸夫啊！我本来就是随口乱说的，原本是想着败坏温览云名声，让沈不习怀疑他，进而休了他，这样自己又有机会可以做手脚，重新得到那个美人儿。没想到假山居然真的有奸夫，简直岂有此理！我还没尝到呢，这谁呀？这是？也许事情不是那样，等下听世子妃怎么说。我相信月月。母妃，快来！月月受伤了。怎么了？伤到了哪里？快点去请最好的大夫来！月月被狗咬了。怎么回事？好好的怎么会被狗咬了？园子里不知道什么时候进了野狗，就是那该死的狗咬到了月月。母妃，好可怕啊！要不是世子哥及时赶到，儿媳就被狗给咬死了。怎么会有狗？堂堂肃亲王府，怎么会有狗进来？绝对不可能的！有狗？怎么没听见狗叫声？咬人的狗不叫，驸马爷没听过。什么意思？难道沈不学知道了我和谢家的交易？不会吧，我做的很隐秘的，只有极少数几个心腹知道。
绝对不可能在1-2天的时间之内就查到我这里来，要不就是谢家那边出了什么纰漏。我得马上离开苏王府，去找谢天阔问清楚。这样啊，那府上确实该好好的清理一下，要不然那狗四处乱跑，再咬到人就不好了。是，驸马爷说的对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这条狗今天必须找出来，打死。打狗啊！好，快去吧，慢慢打，好好的打，我们做客的就不留了。我听说驸马爷6艺精绝，尤其精通骑射。走，驸马爷跟我一起去打狗去。驸马爷，咱们男子汉要负起男子汉的责任。这里有公主殿下，也有你闺女洛洛，你得保护他们。洛洛那么可爱，那么小，万一有野狗跑出来伤到她，你做父亲的那不得心疼死？所以今天这狗咱们必须打。沈不一哪里是在带我去打狗，是要去打我啊！殿下，我不去！殿下救我！驸马爷真是英雄了得，为了保护妻女，完全不顾自己生命安危，也不怕被狗咬，真是难得。驸马爷尽管放心去打狗，公主殿下和小郡主的安全你就交给我，本王保证一定守着他们寸步不离，绝对没有任何一只狗能够越过雷圈一步，伤害到公主和小郡主一根汗毛。你沈世子，我可是陛下只给清河公主的丈夫，你不可以伤害我！你要是伤了我，陛下不会放过你的。小爷什么时候说要伤害你了？咱们不是来打狗的吗？这人是魔鬼吧？他居然真的有狗！这些够是晨跑队为了京城治安捉来的伤人疯狗，本少子正愁怎么处理他们。陆驸马这不自己撞上来了吗？之前的担心果然没错，他的性子太过冷硬果决，这般行事必然会掀起不小的动静。大神求求你了，求你发善心，放了我吧，放了我吧！咱们驸马爷排行第几来着？回爷，驸马爷排行第4，就是说咱们驸马爷的幸运数字是4喽。什么狗屁幸运数字？为什么是4啊？为什么不是3？就是这个人害得我们如此之惨，一定要在狗界朋友圈广泛传播，号召所有的狗朋友都去找他报仇。哼，还搞这一出？别想了，这事儿没完。沈不疑让我在这里再多待一会儿，我知道自己现在出去会惹麻烦。大皇子妃，我那位生身母亲，4年了。尽管他已经努力在忘掉，可是这些记忆还是深深刻在骨子里。轩辕玉，轩辕玉，你倒是命大，那样都没弄死你。当年在马鞍上动手脚，衣服撒引笑药粉，把你扔在密林，竟然还能活下来。不，我不该叫你轩辕玉，我该叫你堆堆。只要我不承认你是轩辕玉，你就永远只能龟缩在肃王府做丫头，做个低贱的奴隶。